你们以为就能过了老子这关？ 清修，又是只猴子。施主不如放下棍棒，也同我学点佛法，如何？小神是黑风山的土地，在此后你多时了。丞相，丞相，哎，再往前走就是观音禅院，当年也是香火鼎盛啊。只可惜。 哎，那场大火哟！后来啊，这禅院又被重建了。哎，可人心若是烧没了，修好一座破庙，又有什么用呢？小老儿先走一步。 你过了前面的栈道，咱们自会再见。
小心惊动了那条大狗。后院那厮是黑风怪的道友，自称灵虚子，以你现在的道行，走了，小猴子快逃，还来得及。你若进了这道门，便回不了头了。又这么迟啊！东西放下，赶紧回去下崽儿。下回再做，看我做了霸王练功的进度。老子亲自把你的傻儿子洗干净，送进去。那老瓜怂没来，你这拐子脸的小和尚哪儿冒出来的？他娘的，老子先尝两口。
Yeah!
头悬市草何故，忽有音似读诗馆何故，无有音朱色往往何故，忽有音慈悲颠倒何故。
回来！
Yeah!
爵士，你我相识一场也是难得，不如再帮我一回，将猴头留下，我好与师父交差。大喜！闭嘴！好丑的东西，快下走！快来快来，他们到了！哟，
又不是三姐姐你成亲，这么着急做什么？叫你编排我，今天我就收拾收拾你的小蹄子。哎呀，好姐姐，就饶了我吧。来了来了，新郎官来了。我来迟了，妹妹们久等。我到母亲日思夜想的是个什么俊俏郎君，怎么生了这般憨丑？嘴脸是有些阿杂，不过母亲喜欢就好。丑是丑，听说以前倒还有些本事。为了抓他，母亲的家传宝贝都用上了，可是费了姥姥劲儿啊。哼，二姐姐真是勤俭啊，捉到好东西也不先让妹妹们尝尝。妹妹好大的气性，母亲心心念念要嫁的人少根指头，咱们都没好果子吃。嫁了她又有什么用？我们还不是一辈子守在这鬼地方，连你也不消停，想看就去前头看。我说妹妹们，这还没开始行礼，你们就急着要闹喜糖了。嗨，不过是母亲修炼用的精元，我们呐，别操那没用的心。姐姐，人我就交给你，一路辛苦了。姐姐，母亲是老糊涂了，妹妹们又不晓得事，难道你也看不出来吗？你就当心疼心疼母亲，也是我们做儿女的尽一次本分。我何尝不心疼她？她数十年的病根一直好不了，正是拜这蠢物所赐。不恨就罢了，还这般作践自己，我是咽不下去。有些事情不看对错美丑，更不论强弱输赢，都是机缘巧现编织的宿命。姐姐，你我当时都未出生，不曾见母亲用过的情，自然也参不透她今日的痴心。师伯那边，走一步看一步吧。借来的福分，能多享一日，也是好的。你，随我来。前面便是母亲的兰房了，这里有几句话要叮嘱你。母亲平日里都是好的，唯有吃饭时只爱独享，千万别去沾惹她。还有，别细看她的脸，尤其是眼睛。姐姐，不能再耽搁了。我的话，你可要细细记住了。快去，别误了时辰。为何相见恨晚，情深却不守？管他虚情假意，花落水自流。哥哥，你让妾身养得好苦啊。天上果然不是人过的日子，能回来就好。姑娘们，排宴。独立小桥，东风难求。去年此门依旧，也等。